在剧中小编我偶然间发现关晓彤有一个落水的剧情，哎呀妈呀，我突然想到了赵丽颖的落水戏，两人这么一对比，我看出差距了。虽然说《凤求凰》是去年拍摄的，但是好像没有做什么宣传，以至于大家对这个剧没什么期待，加上关晓彤的热度并不高，所以这部剧也不在大家的热议之内，反倒是杨幂、黄子韬的谈判官、迪丽热巴的烈火如歌成了当下茶余饭后的话题。回到主题，先看看关晓彤的落水戏。首先，剧组选择在一个游泳池拍摄，不得不说真是好兴致啊，是不是拍完能来杯红酒呢？关晓彤和工作人员二话不说直接就下水了，这大冬天的还真是不怕冷啊，连赵丽颖下水前都得拉上导演，关晓彤这不畏惧的样子还是挺佩服的。不过有趣的事情发生了，哎呀，导演和工作人员怎么都穿着短袖呢？难道是夏天？小编我是被第一张图骗了我吗？原本以为关晓彤的落水戏和赵丽颖的一样都是冬天，看来是我想多了。再看看赵丽颖旁边的工作人员，个个都是大棉袄穿着呀，看落水机赵丽颖我都打哆嗦。对比这跳水戏，大家知道他俩的差距了吧，一个烈阳高照如火的夏季，一个白雪皑皑如冰的冬季，一个跳水是享受，一个跳水是玩命，同样是跳水，为什么差距这么大呢？有人会反驳，赵丽颖在冬天拍这个戏那是工作职责，如果关晓彤也是在冬天照样这么拍，可为什么关晓彤的就没在冬天呢？为什么就赵丽颖的是在冬天呢？别人拍戏都是打情骂俏，赵丽颖整天舞刀弄枪还把背弄伤了，现在大家每天的精神食粮可能就是下班看看神剧，